你们的车刚启动的时候，如果也能听到这样的响声，那么你们只需要去检查发动机前端的这一根皮带或者皮带上面的那些轮子，就可以把问题找出来。这个皮带如果出现了响声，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那么这个皮带出现了响声以后，我们到底要怎么去维修？今天我们就拿这个空调试验台给你们讲解一下。发动机前端的这根皮带，只要能够顺利的带动所有的皮带轮去运转，那么它是不可能发出响声的。就比如这种情况，这个轮子在转，这个轮子也在转，所以就不会响。那么只要这个皮带轮没有办法带动一个轮子去转，那么它就会有响声，看到没有？这个响声的来源很简单，就是这个皮带轮在转的时候，皮带没有动，所以这个皮带轮与这个皮带之间就会出现相互磨的一个过程，在磨的时候就会发出这种尖锐的响声。是什么原因会导致这个皮带轮不转呢？第一个情况就是这个皮带太松了，看到没有？所以我们在检查这个皮带有响声的时候，首先第一个就要去看一下皮带是不是太松导致的。如果太松，我们可以把它调紧一点，调紧这个响声就消失了。调节这根皮带的时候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找到压缩机上面或者发电机上面，一般会有一条这种槽的一个位置有一颗螺丝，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螺丝松了，然后我们往紧的方向去掰一下，再把这颗螺丝拧紧，那么这根皮带就调紧了，这个响声就消失了。如果你的车这个皮带是没有办法去调节的，那么你们只需要去更换一根全新的皮带就可以了。因为这个皮带时间长了以后，它会变长，变长以后这个皮带就变松了，所以我们按原有的尺寸去更换一根新皮带，这个响声它肯定就会消失。有很多兄弟在修车的时候把这个皮带已经调到底了，但是这个响声还是有。那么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其实很简单，就是这个皮带磨损了。来，我们镜头拉近一点，如果这个皮带磨损了以后，我们可以对比一下有什么区别。很明显都是 PK 皮带，这个是新的，这个是旧的。你看啊，这个槽只有一点点，很短的一个距离。如果这个皮带磨成这个样子，那么它在与这个皮带轮咬合的时候，它就咬不紧了，它没有那种附着力了。只要出现了这种情况，这个皮带就没有办法顺利的去带动那个皮带轮去运转，所以就会出现那种尖锐的一个响声。如果出现了这样的情况，我们只需要去更换一根全新的 PK 皮带就可以解决问题。在修这个皮带有响声的时候，我们经常会遇到一个比较怪的事情，就是我们把这个皮带换成新的了，并且这个皮带张紧器，包括这个皮带的松紧度已经全部调整好了，但是这个响声依然还是会有。那么这种情况大概率来说就是皮带轮有问题导致的。只要这个皮带轮的这个 PK 槽这里磨损非常严重了，那么就算是你去换一根新的皮带，那么它在咬合的过程中也会出现响声。特别是有一些发动机的这个曲抽皮带轮，它这个轮子中间与这个轮子的外圈，它这个中间是有一圈橡胶的一个缓冲层的。如果这个橡胶的缓冲层磨损老化了，那么它也会出现那种相互磨的一个情况。所以你们的车如果把皮带调紧了，把皮带张紧器已经全部更换了，但是还有响声的话，你们只需要去检查那个曲抽皮带轮，就可以把问题找出来了。这个发动机前端的这根皮带带动的那些轮子，如果有一个的轴承卡住了，或者说那一个配件本身有很大的阻力，它也会导致有这样的一个响声。我们现在来做一个实验，这个压缩机在没有卡死的时候没有任何的响声，但是我在这里拿这个螺丝刀敲住以后，你们可以明显的听到响声就出来了。导致这种响声的原因就是压缩机里面卡住了，它转不动，所以这个皮带与轮子之间它也会要相互的磨，所以也会出现这样的响声。所以我们在检查这个响声的时候，我们还需要用手去转一下所有的皮带轮，如果感觉哪一个有阻力的话，那么我们需要把那个轮子或者说把那一个配件要把它更换掉，才可以把这个响声的问题把它搞好。